开空调，1岁之内不能穿短袖，这些鬼话你们还敢相信吗？是没有科学依据的。小宝宝新陈代谢比较旺盛，比我们大人更怕热，所以夏天啊，小宝宝更需要开空调。开空调的时候，只要做好这8件事，让外婆和奶奶不再反对开空调。第一，空调要定期的清洗和维护，避免细菌滋生。第二，室内的温度控制在24到26度。第三，空调不要直吹，可以装上空调挡风板。第四，开空调的时候，室内可以放个加湿器，湿度控制在40%到60%。第五，开空调时要打开半扇窗户，保持空气的流通。第六，不要一天24小时吹空调，可以定时的把门窗打开，通风换气。第七，宝宝在进入空调房之前，擦干身上的汗渍，换上干爽的衣物。第八，开空调的时候可以不给宝宝穿袜子，但是小肚子一定要护好，可以穿上宝宝专用的护肚围或者是小睡袋。宝妈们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让你轻松育儿。